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母母。那这是我在调整朋友的方块，然后发现的问题。那也许其他摩友也会遇见。那我已经有找到解决的方法，然后想说分享给各位摩友。那首先我会先把，因为我现在东西都已经解决了，所以我到时候会把有问题的那个影片，然后放上来给大家去分享。那它其实原理就是呃4阶跟6阶，它们偶数阶，它们都会有一个定位的这个定位圈，然后还有旁边这个动圈的这个结构。那我们在润滑的时候，常常只润滑到里面，而忽略掉这个动圈跟定位圈之间摩擦的这一个过程，那它就会发出一些很奇怪的声音。那解决方式其实非常的简单，就是我们可以拿一个比较滑油，然后比较有稠性的滑油。那我这边使用的是佛系的滤盖，当然用小丸油小丸的轴心油也是可以的，但是因为小丸的轴心油对我来讲，它的开口、它的头比较大，所以我觉得会比较难点到我想要的位置，所以我就是使用滤盖来解决。滤盖的头比较尖，那打开了之后，我会放上图片，然后让大家可以比较明显知道定位圈跟动圈在哪里。然后呢，就只要将它点到定圈跟动圈的这个缝隙里，它就会自动的流进去。那流进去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转一转，之后就可以避免掉它摩擦所发出来的声音。那希望大家摩友遇到相关问题都可以，因此而解决。好。